玉兔迎春，万象更新，红梅迎雪，江山多娇。在这石秀迎新，迎接中国农历新年到来之际，我谨代表联合粮农组织14000名全体员工，向祖国和人民致以新春的问候，祝伟大的祖国繁荣强盛，春晖大地，国泰民安，幸福美满。